辫子都剪了，我看是疯了。听说在他睡房里啊，还搜出一把毛瑟枪，还有一些反书。那毛瑟枪啊，是专门用来刺杀巡抚的。巡抚是能杀的吗？是啊，那巡抚前后左右都是人护着，那不是老鼠舔猫屁股找死吗？白痴，傻瓜。哎，客官，你要见信吗？听说那是鲁镇有钱人家的少爷，还是什么从东洋留学回来的？哎。 穿着那衣服，那扣子都这么系着，哎，像母猪的奶似的。这位鲁镇有钱的少爷，他在哪里？哦，我是他哥哥。哎，坐下喝呀喝呀。这位客官，你能告诉我他在哪里吗？ 认识斜眼阿彪吗？不认识。只有他能告诉你，他敢告诉你。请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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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
请问是斜眼阿彪吗？谁呀？你可以叫我斜眼阿彪，可别人得在后面加个爷字。今天手气怎么样？今天本不应该出来，又碰见你姑了，没头了。再去试试。那都输光了，还是个屁啊！你看，我不会玩。您替我。哦，六爷。哟，阿彪带人来了。什么人敢不给我阿彪面子？我跟你说，就是知县老爷也要给。啊，对。不过呢，我全打点过了，你给的那个，我全拿去疏通了，全疏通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年月，光靠面子还不行，只能用一会儿。
用多了，还得靠那个。这个我知道。哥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这句话应该我问你。我是怎么进来的？因为我和那些腐了的肉骨不一样，我说过了，要烧掉他们。记住，你不该把辫子剪了。我在日本就已经把辫子剪了。那你就把辫子留好了再回来。我回来就是要告诉人们，辫子是可以剪的。我听说你还要刺杀巡抚大人，是真有这么回事吗？没有，要杀用不着我动手。你还有同伙？你赶紧把同伙供出来，你这样是可以减刑的。没有，我是想唤起受官府欺压的人们去杀了他，但是没有人敢，反过来我却被人给出卖了，这就是我的悲哀呀。记住，我们周家和官府无冤无仇，你干嘛要这么做？我怎么跟你说呢？说了你也不懂，懂了你也不一定受得了呀。那我们就不说这个。您还没说你是怎么进来的？我打点了他们，我就进来了。那想必打点他们，我也可以出去了。对，你倒提醒我了。哥，你别浪费那个钱了。我的事儿没那么简单。我也得想想办法，我才知道的呀。家里现在怎么样？还好，只是跟赵太爷家还是那样。你现在出事了，他们赵家的人说不定有多高兴呢。想必赵家的狗也许叫得更凶了吧。哥，我连累你们了。我做出这样的事情，你还敢来看我？谁叫你是我的弟兄呢？我出来的时候，瑞珠给了我双布鞋，是他亲手做的。他让我见到你，把他给你。他还是那样勤快吗？可不是吗？他虽然是我们周家的人，可领养的和亲生的就是不一样。他什么事儿都要亲自去做，就像个佣人。时间到了，走了走了走了。哥，哥，我现在又不想死了，快走，快走。哥，啊，啥样子？好好。我来吧。不，小姐，我自己来。
大少爷回来了。大哥，找到二哥了吗？妈午睡起来了吗？啊，嗯，起了。妈，找到了吗？找到了。在哪儿呢？在绍兴。这么近，人呢？他现在忙，等他忙完了，自然会回来看您的。哦。大哥，其中他到底怎么了？给抓起来了。为什么？他和官府过不去啊。他和官府过不去，他是留过洋的人啊。他要不留洋就好了。他连辫子都剪了。胆子那么大。要不别人都管他叫狂人呢。那什么时候出来？你要想办法救他出来啊。我是要想办法的呀，可我也得筹够钱呢。要多少钱呢？至少也得20000两啊。那么多钱，他犯的是杀头的罪。他杀人了。那倒没有，他没杀人，那为什么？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他没杀人，谁也不能杀他。是朝廷要杀他，像他这种人朝廷是都要杀的呀。朝廷那么远，不会知道吧？时间长了终归是要知道的。你想办法不要让他们知道啊。是要想办法，现在只有一个办法了。钱吗？赶快啊！可我们周家没有这么多钱呢。借啊！谁会把这么多钱借给你？赵老爷家，赵老爷家一定有。赵家是断断不会把钱借给我们的。赵家跟我们周家有怨呐。什么怨呢？周家前世出了个举人，也就是我祖父。当年他和赵爷的父亲一同去赶考，他中了举人，赵爷的父亲却落榜了。从此赵家就觉得在鲁镇抬不起头来了。后来我祖父在外地又做了官，有一年想回到家乡镇东边的樟树那儿借给周家祠堂。赵家非说这块地是他的，这事儿闹到了衙门，最后衙门把这块地判给了我们周家。从此这怨就越积越深了。都隔两代人的事儿了，这怨还化不开啊。难呐。这一代我们又出了个留洋的，这赵家就更觉得在鲁镇抬不起头来了。你去求他，他也不借吗？这事儿非但不能去求赵爷，而且断断不能让他知道。为什么？他巴不得我们周家败呢。怎么办呢？启忠是一定要救的，你一定要去救启忠啊！
先把家里值钱的东西当掉再说吧。瑞珠，这是小时候妈给你带的，你现在怎么扯得下来？你再扯手就疼了。疼疼，我要扯。瑞珠，再扯镯子可就断了。我给你的鞋，你给起重了吗？给了。哎呀，连棉被都大了，这回是不是输大了？切，我会输？天气暖和了，没用了，明年再买新的。哦，哎，怎么又被人打了？这回是谁打你了？儿子打老子。嗯，怎么回回都是儿子打老子呢？换就换叔叔吗？不换。就不换，给多少钱吧？嗯，总共是1750个大钱。到了，给钱。掌柜的，哎呀，我没那么多的现钱呐，只能给你开钱票了。好，钱票就钱票吧。啊，钱票，钱票，快点，快点。当多少？你看着办啊！打开。哎呀，掌柜的，我想打听一下，这田地可以当吗？田地？哎，这可是个大树啊，那要找到买家以后才能典当的呀。那就麻烦你帮我打听打听。好，只是千万别说这田地是谁的。嗯，不说。嗯，不说。周少爷，您拿好，千万别说啊。哎，放心，不说。大少爷，钱带来吗？带了，拿过来，把钱送过去。我的呢？你也要赔啊？我打你不累啊？给不给？我还打。你总得给我留三酒钱吧，让你喝酒，看你以后还放肆。你妈妈的，你连赵家的佣人都敢调戏，害得胡妈要跳井上吊。你这妈的，我再也不想跟吴妈困觉了，我连棉被都当了，想困也困不成了。不过周家连田地都当了，我一床棉被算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问你说什么？说就说。周家连田地都当了，我一床棉被算什么？当真？我在当铺亲眼看见的。你滚吧，从此不准跨进赵家的门槛。滚。
你下去吧。谢老爷。我受这个病，将你当。周家为什么要奠当天地呢？那我去问问。这件事我不是很晓得的。不过呢，把田地和首饰来当的人肯定是遭了大难了。我见周家的人不是好好的吗？是啊，我也想不明白呀。有人买了周家的地了吗？没有。我正想找赵爷呢，除了赵家，谁买得起田地呢？你把地留着，先不要动。哎，您走好。地保爷，我见周家的人好好的，怎么会当了田地呢？想必是要搬出鲁镇了。不想和我们赵家作对了。他们能搬到哪去呢？周家二少爷不是留洋回来了吗？想必要在大地方安居了。把家人呢接出去。那周家的地买还是不买？只要我不买，周家的地呢就当不出去。看样子呢，他们又是挺着急的。这样，吊着吧。心思看书呢。我在等当铺的消息，看有没有人敢卖周家的地呀。你自己不会去问吗？有消息他自然会告诉我。当铺的老板，他也想从中渔利呀。你去问问好吗？那赵家的人也没有说要买。要钱，老爷，你是识字的，又出门在外，我有一件事儿想问你，就是人死了以后，究竟有没有灵魂的？谁死了？谁死了？我的两个丈夫，还有我的儿子阿毛，以后我也会死的。啊，我想，也许会吧。这么说，就是有地狱了。地狱？伦理是应该有的，可也许未必。这种事儿，谁会去管的？地卖不出去，喜忠就没有办法救。他是你弟弟。我有什么办法？他命不值钱，我总不能拿我身子去当吧。
告诉我，钟儿到底怎么了？钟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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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钟儿。这位少爷，你请我来有何事啊？是斜眼阿彪吧？正是在下。进来。我想让你带我去见一个人。谁？剪了辫子被抓的那个。哦，你说的是那个狂人吗？什么狂人？他叫周启忠，是正人君子。你是？想必你没去过杭州吧？不认得我，连杭州都没去过，好像在绍兴了不得。其实是个小人。好好，我可以带你去见那狂人。啊不，那君子，君子。这还差不多。谢了。六爷，六爷，哟，阿彪来了。你是谁呀？我是瑞珠啊。瑞珠。你怎么打扮成这样？我不这样，能进来看你吗？大哥呢？他来了吗？他会来的。他答应我，筹到了钱就来救我出去的。我也是来救你的。你如何能救我出去？我，你有钱吗？看来大哥是不肯救我了。不是的，现在家里正在准备筹钱，家里连地都快荡出去了。是啊，可是我距离杀头的日子也不远了。你不会死的，你一定不会的，你没有杀人。对，我没有杀人，但是他们要杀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认为我的言行比杀人更可怕，更严重。
那你说了什么又做了什么呀？我为穷人说话，我做了穷人不敢想更不敢做的事情。可你不是穷人，所以他们认为我疯了。不，你没疯，你同情穷人，可怜穷人。我认为你好，你小时候就对穷人好，因为你对我好。我本是穷人家的孩子，只是进了你家后才不是。瑞珠，你越来越标致了。你还有心思说这些？我对你好，是因为你可爱、善良，还有，只有你才了解我。不管你怎么看我，别人怎么看你，总之。你不是坏人，只有你认为我没疯。我一定要救你！啊，怎么也没个人来告状？世道哪是如此的太平哦？带上来。是。报上名来，状告何人呢？民女瑞珠，鲁镇人士。状告周启忠冤枉，请求为其翻案。你是周启忠何人？那周启忠的案能翻吗？我是他妹妹。哦，妹妹，妹妹。他是我二哥。对，我知道，二哥。那你还有个大哥喽？我大哥不是来找过你吗？大胆！你大哥现在为什么还不来呀？我来也是一样的。好。我是来讲理的。理？好啊，理在哪里？理在我这里。周启忠为民请命，他没有罪啊。大胆！什么为民请命？他那是煽动刁民对抗朝廷，是死罪。再说他有罪没罪是你说了算吗？我说了都不算呢。那谁说了算？我找谁去？我可以帮你啊，我保证可以帮你。只是……只是什么？你不明白？哎，我和你也说不明白。你过来。过来。
你两手空空来干什么？啊？我来讲理的。理呢？什么理啊？哎，你装什么傻？我和你大哥说好了的，2万两银子来赎周启忠啊。啊？可我们筹不到2万两啊。筹不够2万两？那怎么成啊？那周启忠的命可就保不住了啊。大人，求求你放了周启忠吧。你以为我说放就能放啊？那要上边答应了才能放啊。那你跟上边说啊。不怎么说，空手去说行吗？有用吗？大人，我们筹多少先送多少，我回去就让大哥送过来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也行啊，我那份可以不要。但是。但是什么？但是你要和我睡一觉啊。啊。好啊，不睡也可以。我告诉你，周启忠的死罪可是定了的。哎，不告诉你好了，不信我可以拿给你看。你不是答应了本县的吗？你不是要睡吗？那睡吧。那好，本县这样也要和你睡。大哥，你先把钱送过去吧，有多少送多少吧。虎子，快起来吃药，吃了药病就好了啊。是吧？一定会有办法的，再想想办法吧。病怎么了？哎，快快坐下。拖延，
还有什么方子可救吗？只有人血可以救他。人血？蘸了馒头吃。去哪要人血啊？我从绍兴过来的时候，听说最近要杀一个人，是你们鲁镇的，姓周。姓周？难道是周家二少爷吗？好久都不见他了，想必是被抓了。兴许是吧，你们鲁镇的事我又不懂。告辞。哎，陶爷走好。陶爷走好。事儿吗？听说二少爷被抓，是真有的事儿？你问这干什么？没事，我就是想，他还回鲁镇吗？回又怎么样？不回又怎么样？这跟你有关系吗？你不会因为他欠你的钱？你等他回来讨啊？不是。那你去为什么？我不想被抓的那个人是他，真的。二少爷对我很好，他留洋钱还到过我家，还给我儿子虎子钱医病呢。那时候我很穷啊，没有店，是二少爷出的主意，我才开的店。是吗？那想来，你不是比不玩地的人了。但愿二少爷好好的，没被抓。但愿不是他，不是他。那我告辞了，告辞了。哎呦，地保爷！地保爷，你上次的酒钱还欠着呢。欠你的钱早就还了。上酒。孔少臣，你又来了。给我收一碗酒吧。我正在忙活着呢。就一碗。给点回香豆，又来了，就一碗，你慢用，就一碗，求你了，钱出去，请吧，请出去吧，你欠的酒钱还欠着呢，我会还的，你请出去吧，请出去，你出去，等你有钱了，你再来。喝酒哈。地保爷，喝的呢。听说周家二少爷被抓，是真有的事儿？你听谁说的？我从绍兴请来的郎中说，想必是真的呢。我原以为啊，周家还是要出官的，
都叫二少爷回来呢，是要当大官的。没想到，真没想到啊，周家终于是要败了。我亲自去绍兴问问，确定是不是真的。你去吧。谁找我？你是阿彪吗？请。你是周家的什么人？我不是周家的人。那关你什么鸟事啊？是赵爷叫我来打听的。赵爷？赵家，我们鲁镇的赵爷。想必也是跟鲁镇周家一样的大户喽。那是，现在可是要比周家阔喽。你想知道什么？周家的二少爷可是要杀头的吗？安翠是要杀头的，那就是杀喽。周家现在出了钱来赎，我看这个命能保住了。钱能救人的命，那想来钱也是可以要人的命喽。哼，看喽，周家出了多少钱？不太懂，没有两万两，也有万八吧。要是赵家出得起两万呢以上，这我做不了主。你去找知县吧，我可以引你去找知县。好，好，好，我敬你。我跟知县谈定了，这个数，只要给这个数，周家二小子就死定了。用这么多钱，出赵家憋了70年的恶气、窝囊气，赵家从此扬眉吐气，我看值得的。要是周家二小子不死，万一东山再起或卷土重来，就想放虎归山，那赵家告诉横旗当铺掌柜的，周家的地我赵爷不要了，去吧。宝爷，这样不吃，身子会虚弱的。等启忠回来看到你虚弱的样子，他会难过的。把饭吃完了，啊。启忠真的是能够回来的吗？怎么不是真的？我都亲自去问了一次，大哥也跑了两次，这该做的事情都做了，不该做的也做了。对吧，大哥？大
哥，你还在担心什么呀？钱呢？我就等着赵家买我们周家那块地呢，就才能筹够那笔钱。你不知道，我已经去求过县老爷了，他答应帮我们周家。你求他干什么？你求他有什么用啊？大哥，现在只有钱才有用。大哥，可是……师妹别说了。吃饭了。哇，吃饭了啊，大少爷。我家老板有急事相告。哦，来，你家老板可找到买我家地的主了？我就来告你这个消息的。我家老板说呀，您这块地实在是找不到买主，那就请您另找当家吧。啊，告辞告辞。那康爷是谁呀？你不知道康爷呀？他杀人就像你杀鸡一样，你咋不赢吗？这样。那他是让人血流到地上白流了，还是用盘碗的接的？那当然是流到地上白流了，要那人血干什么？能吃啊？你不懂，那人血能治病。能治病吗？你在找什么呀？你的手镯不在你手上，在哪呢？要手镯干什么呀？要血不要钱吗？血还要钱？那是死人身上的东西啊。血不要钱，杀他的人要钱吗？虽然我们有一些钱，但我打听过了，刽子手康爷可是个狮子大开口的人呐。我们得多准备些才好啊。我的手镯和链子不在箱子里，在哪里呀？你再仔细找找嘛。我真傻，真的。我单知道冬天野兽在森林里找不到东西吃，会到村里来。可是我不知道春天它也会来。然后果然，它躺在草窠里，肚子里的五脏都被吃空了，是不是？当了，给钱。想不到春天他也会来。可怜我的阿毛，他手里还紧紧捏着六嫂。我想你不如及时去抵当，到土地庙去捐一条门槛，当做你的替身，让千人踏万人跨。赎了这一世的罪名，免得死了被锯成两半，分给两个丈夫去受苦，啊！我真傻，我真傻。老爷，嘿，大少爷，我真傻，我单知道冬天。一百个钱你有吗？啊，我有，我有。那我以后就不是白虎心了吧？不是了，不是了。那我死了以后，你不会被锯成两半了吧？不会了，你放心吧。现在我就请人给你做一个门槛，让千人踏，万人踩，赎你一世的罪过。这我就放心了。
就是白骨心了，我不会被锯成两半了。知县大人，这是赵爷孝敬你的，赵爷说话可是算数的。哦，我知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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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见今天街上贴有布告吗？掌柜的，再来一壶酒。妈，您老多吃点，别再为其中的事担心了，还是自己的身体要紧。哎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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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本是赵家的地，该是赵家的，还会是赵家。风水又转回赵家了。查德尼是周启宗，周启宗是周家二少爷，绍兴鲁镇人士，该犯留洋归来，扬言造反，谋划第三者。真够了，三爷。秘书，秘书，秘书，秘书。虎子他妈，打烊了，打烊来，上班吧。打烊了，虎子他妈，虎子有救了，要杀人了。绍兴喝酒去。齐道，齐道，妈，你们一定要想办法把钟儿救出来，把他带回来啊！哎，不行，我要去。您别去了，我要见钟儿。不要去了，我跟你们一块儿去。妈，您就别去了，我要去。您放心，我们会想办法救二弟的啊！我要去，我要见钟儿，我要去。好吧，一起去。掌柜的，今天不开张了，我有钱。改天啊。虎子怎么了？参加，走吧。照顾好太太啊！哎，回去吧。
妈的龟儿子，姓周的真倒霉。你去给我禀报一下，就说鲁镇的周启道要见知县。知县大人说了，他不在，谁都不见。他肯定在衙门里面嘛？不在。那他去哪儿了？不知道。康爷，拜托，我儿子的命都靠你了。要人的命，我常常干。想不到，我康爷也救人的命来了。贤儿，放心，该死的我不让他活，该活的他死不了。这银子你拿回去。不，哎，拿回去，留下，你拿回去，拜托，告辞了，拿回去，刘某，这个，你不认得我了，我来过的，现在不让进去了。我就剩这些了，我全都给你。花多少钱都没有用的，我不敢跟你进去的。我求求你们，行行好，最后再让我见见我兄弟。衙门下令了，别人家可以进，就是你周家的人不能进。哎，我求求你们，让我进去吧，让我见见我兄弟。哎，我求求你们。走吧，别让我为难了。见了赵爷，到现在还敢不让路？想来还有举人家的威风不成？想来你兄弟的脑袋不掉了不成？先让他上来吧。我姓赵的，姑且再让他一回。人家兄弟的脑袋不是还没掉吗？不是明天才掉吗？赵大少爷，请求四。你也来看我二弟杀头的？不，他赵家跟我周家有仇，你求四跟我周家也有仇。不，哪里的？我是来取药的，是给我儿子取药。告辞。
秋四，你来了，好啊。赵爷，好着你。秋四啊，你来了，店里不是没人打理了吗？过一两天，没事没事。秋四啊，回头赵爷到你店里喝他几天，让你把钱补赚回来。谢谢谢谢各位。小二，哎，你给我做五个馒头，六个吧，明天早上要，要一直热的啊。好嘞。哦，对了，你可以借我一个饭盒吗？走得急忘了带了，要不我买行吗？行，20钱。哎，好。六个馒头，明天早上记得了。好嘞。啊。秋四啊，过来陪赵爷吃饭。不了不了。过来吧。嫌我赵爷的饭你是不敢吃吧？哪里哪里，失礼了失礼了，谢座谢座。叶小二，天赋碗筷啊，来了。好，慢用啊。吃吧。吃吃吃。秋四啊，你到绍兴来干什么？没什么，家里一点小事，家里一点小事。兄弟叫我送来的，你好好吃吧。哈哈哈！你笑什么？我笑这顿好饭菜我还是吃上了，我原以为是可以不用吃的。临死的人都会有一顿好饭菜，你的还要好一些，是专门为你做的。那我倒要谢谢你喽。谢你兄弟吧，他说他还是爱你的，爱我，爱我。爱。吃吧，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和我一起吃行吗？你陪我。啊，不。不吃，你就代表我大哥和我一起吃，相信他没有亏待过你吧。好，那行。你们真可怜，你也真可怜。你说什么？你都要快死的人了，还说我可怜？像你这等人这般活着，还不如死。老子好心陪你吃饭喝酒，你还不是抬举？不过，你要像我这样去死，你还没这个气节。啊！
陈雪当真灵验吗？胡大妈，都说是百年的奇方啊，一定能治好胡子的病。哎呀，怎么偏偏是周家的二少爷呢？要不我们再等下一个吧。等虎子就没命了，再说等二少爷也又被杀头。虎子洗脚水给你倒了。真可怜，可怜呐！你们真可怜呐！时辰已到，开斩！
杀完了。这回真运气了你。是啊，多亏驼爷的照顾。包好，这样的趁热拿来，趁热吃下。这样的血馒头，什么痨病都包好。虎子，吃吧，吃了病就好了哦。虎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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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啊！在城里就不回来了吗？你不是孔少成吗？妈妈的龟儿子，老子在的时候你的腿不是还好好的吗？啊，你一定是偷了别人的东西，肯定是偷了赵家的东西吧？只有赵家才敢把你打成这样。妈妈的，赵家的东西你也敢偷吗？哎，对呀，妈妈的，我们赵家的东西你也敢偷？你不是姓周吗？呸！老子姓赵，老子现在改姓赵了，知道吧？赵希瑞，以后你叫我赵爷就行了。赵先生。你叫我什么？赵先生。再叫一遍。赵先生，你能给我几个钱吗？叫得好，叫得好。今天你碰到我赵爷是你的福气了。老子以后姓赵了。
回去吧，都回去吧。何九哥，免了，免了，全免了。哎，大少爷，这你们也回去吧，回家吧。啊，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鲁镇新州的人家都纷纷改姓赵了。不行，丈夫照样有福气。和尚摸的，老子摸不得。妈妈的，妈妈的，你阿伯也赔给赵爷的钱，呸！赵爷，请。妈妈的，儿子打老子。想当年条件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牧场过来。